下面什么？今天我们吃米饭，做一个凉菜。这个是秋葵，好东西啊！还是老哈说，洗干净吃的放心。给秋葵来焯水，焯水一分钟到两分钟之间，焯过水的颜色翠绿色，看着很清爽。用凉水给它冰着，秋葵的这个营养价值，我想我都不用多说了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凉拌的栀子一做，切点小米椒，量力而行啊。剁点蒜末，一点辣椒面，一点白芝麻，倒油，来一点小葱，来一把花椒，炸干炸黑，香味炸出来。把它捞出来，来一点点蚝油，生抽，香醋，一点白糖，这个凉拌的栀子就做好了。我们把秋葵来切一下，根不要了，切小一点好入味，量有点大不好拌。调好的栀子倒进来，凉拌秋葵搞定，开点开点。非常清爽。不管啥菜用这个凉拌栀子拌，味道都非常好。就只不过这是一个功能菜，可以看到它身上这些粘液，这些粘液是可以养胃的，保护胃黏膜。这个口感特别爽脆，焯水的时间不能太长，长了的话它就会不脆。来一本蓝松茯苓杂菜，说实在的，这样凉拌秋葵比在外边的饭店里边吃的那种凉拌秋葵好吃太多了，但是还是没有肉好吃，今天没吃肉，感觉有点欠火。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儿，我是西安美食猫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帮忙点赞转发评论。